线头那种吧，像我那个地方。清楚，就像我那天跟你讲的 N 跟 B，N 代表那个 notebook 代表笔记本 ，P 代表 pen， 你也要讲清楚。就是一本笔记本就是用 N 来表示，一支笔就是用 P 来表示。他一定会讲得很清楚，他不会突然就出现一个 X 跟 Y， 他是把 X 用来表现什么，用 Y 来表现什么。好，那我问你，为什么他会说他们两个加起来等于12？因为他只有吃两种，对不对？要么就是选择吃大碗的，花85块钱；要么就吃小碗的，花75块钱。所以这些人总共有12个人。所以 X 是用来吃大碗的 ，X 是用来表现他是吃大碗 ，Y 是用来表现吃小碗的人数。所以吃大碗的人数加上吃小碗的总共会有12个人。如果光看黑板上这一个的话，其实你还不确定老师到底要花多少钱，对不对？你只知道说我们这12个人要去吃牛肉面，对不对？那当然他的预算就是1000块，他不能超过1000块。如果超过1000块，他就要自己付钱，对不对？如果全部吃大碗的，他就会超过预算，那他们就要再付20块钱，对不对？所以你只知道这样的话，你还没办法知道 X 跟 Y 是多少。那我问你哦，一号是谁？张佑。谁啊？那你告诉我一组答案。他们有可能会怎么吃？几个人吃大碗，几个人吃小碗？只根据总共有12个人去吃，就好像你们1到12号去吃牛肉面的意思一样。然后只有吃两种而已。只要几个人吃大碗，几个人吃小碗？他一定要一千哦。举个例子而已。不用管那个价钱。要管价钱吗？不需要。那个11碗吃大碗的，一碗一个人吃小碗的。很好。来 ，EO， 再组一种答案。只要总共吃12碗就。一个吃大碗的，11碗小碗。非常好。7号是谁？12号。来，你说。12个人去吃，他们会怎么吃？吃啊，就是大碗的吃几个，小碗的吃几个。举个例子，报告。大碗的吃6个。大碗吃6个，小碗呢？没有3个。不可能，总共12碗呢。因为他们有12个人去吃，你的讲法就变成是有人没有吃。那我们的说法是说每个人都有吃，了解吗？你的讲法会变成会有3个人都没有吃，有3个人只是跟着去了，就你们12个人去，6个人吃大碗，3个人吃小碗，可是去有3个人他大碗小碗都没吃这样。啊，我们现在讲的是说他都有吃的，来再说一次。全部都是大碗的，可以。14号是谁？佩奇。再讲一个不一样的。好，停。他说3个人吃大碗，请问一下会有几个人吃小碗？啊？九。啊？没有，
他已经知道有三个人吃大碗，那会有几个人吃小碗？剩下九个。九。要不然你告诉我怎么算六？九。总共十二个人去吃啊。十二减三。然后有三个人已经吃大碗，那代表其他人要吃小碗。那小碗的那个要怎么拆开？等于零一。上面一个，全部嘛，来，那个全部十二个人，一二三四五六七八九十，十一十二，这边都不算，在这边这边全部去吃牛肉面，这边就十二个人，你要请吗？我请客，你出钱。哇，然后这边，这三个人，这三个人都吃大碗，那不就代表这些人都吃小碗了吗？那这个可以怎么用算式来写？那个，对面没有 x 弯。因为你为什么不请我？三大，然后全部十二个人，太大了。三个人吃大碗的，这些剩下几个？啊，三大就只有九个，九个怎么算？九个怎么算？你用数的吗？你用点的吗？你刚刚是用点的吗？不是嘛？你是用十二扣掉九，对不对？好，哎，十二扣掉九是三呢。啊，讲错了，十二扣掉三等于九。好，所以你会看到，如果是上面这个的话，你答案会有很多种，对不对？你不确定答案是什么，所以我需要价钱。这个是他们，请问一下，这个九百五是什么东西？钱呢？总共花的，总共花的，他们去真的花的钱，总共花了950，对不对？你稍微算钱。他们总共花了950，所以他们老师拿给他的1000块钱才会够。所以，因为他找回来50块钱，所以才知道他们总共花了950。那请问一下，这个85是什么意思？钱呢？大的是85，对，大碗的一碗85块钱，75是什么意思？小碗的，小碗的，对。好，所以刚刚说大家都吃大碗的是这样哦，大家都吃大碗的就是注意听哦。这个是代表总共有十二个人。大家都吃大碗的，就会不管你是 X 还是 Y， 你都要付85块钱，你都要付85块钱，所有的人都付85块钱。如果大家都吃，大家都吃大碗，所以不管你是 X 还是 Y 的话，都把它看成是85块钱去看，那他就会付这么多钱。换句话说，刚刚我们所谓的大家都吃大碗，就是把这一个。把它全部乘以80，不管你是谁，不管你是 X 还是 Y， 全部都吃大碗的。那全部都吃大碗的有十二个人啊，所以就要12乘以85啊。那你这个不管这个有几个人，这个每一个人都吃85块钱，不管你这个有几个人，每一个人都吃85块钱。所以所谓的大家都吃大碗的，就是把人每一个人都乘以85，所以上面这个就会换成这个。知道我在说什么？那为什么要这么做呢？这么做发生了一些什么效果？来注意看，这么做发生了什么效果？你注意看，这两个式子有什么东西一样的？85 x， 这个就是调整成我们可以算的样子。本来是，再一次。你们刚刚有一些题目就是类似像这样，这个是 y， 这个是75y， 这个是 x， 这个是85x， 它们是不一样的，它就没办法直接加或者是直接减，对不对？你就要做调整。你这一题来讲，它就是把它调整成下面这个，把这个调整成这个样子。那把它调整成这个样子的简单手法就是大家都去吃85块钱，你就会看到。85块钱的会怎么样？对，好，注意看，然后从这里到这里，注意听。
低头是代表你懂了吗？那我请你上来讲，我直接给你题目，然后让你算，就这里题目有不用新的题目。好，上面的这一个，每一个人，这个是代表人数嘛？那每一个人都吃85块钱的，所以他就会全部都乘以85才合理。然后把上面这个变成这个之后呢，它的好处是你会看到两个都是85，然后你就可以透过相减，老师就会少花掉70块钱，就是这两个相减得到70块钱。这一个差距10块钱有没有？这一个是不是相差10块钱？有看到吗？就是刚刚我们讲的那个10块钱，把那个大碗的改成小碗的，就可以少花10块钱。就在这里，大碗的改成小碗的就可以少10块钱。所以你这个减下来就会得到什么呢？来，注意看哦。对，这边会不是15万，你再修正一下。这两个相减会等于多少？10Y。哎，这个10Y是代表。这个10Y是代表不是大家都吃大碗的，它大碗的换成小碗的，所以就是少花10块钱。那到底有几个人去换呢？他到底换了几个人呢？他省了70块钱嘛，对，省了70块钱。所以换句话说，有7个人换了，对不对？因为少花10块钱，然后省了70块，所以就有7个人。然后你有七之后，你就可以怎么样的呢？再一次哦，再注意听。以这一题来讲，列出来的方程式是这样。我们透过把上面这一个改写成下面这一个，改写之后我就看到85跟85一样，我就可以透过相减让85不见。然后我也看到了那个大碗的换小碗的就可以省10块。这个叫做上下相减，你就会得到省10块钱。那到底省几碗呢？到底省几碗？透过这里，因为这个换，对不对？把大碗的换成小碗的，然后这边就省了70块，这边相减得到70块，所以这里省了70块，每一个人可以省10块钱，每一个人可以省10块钱，然后我总共省了70块，我就知道原来我总共有7个人换，因为乘起来才会70。然后你有 y 之后呢，你就只要怎么做就好了呢？ y 12减 y， 你再把这个七怎么样？他说你把它带进去哪里？其实一跟二都可以，但是哪一个最简单？你有一二三，哪一个是最容易的？那个一，一是最简单的，看起来数字最小嘛，对不对？所以我们就把这个七带到这里来。带到这里来的时候，因为是 y 是7，所以 y 这个位置就会换，像换钞票一样，我再跟人家换啊，一张100块钱给别人，他就给他了嘛，就不见了，不见就换出刚刚我们算出来的7，所以这个就换成7，其他的 x 跟12都没有变 ，x 跟12都没有变，然后这两个加起来等于12，我们刚刚就说 x 就是12扣掉7，所以就会得到。所以这个的手法是，这个的手法是关键的厉害是在哪里呢？把刚刚第一道式子乘以85，让这里变成一样，请你用红色笔把这个圈出来，这个是关键。所以它是透过这一个把它乘以85，我把它变一样。然后请你把刚刚的空格把它填满，自己填满。自己写，如果你不会写，我等一下再请你起来罚站。我讲了至少3次呢。自己从头到尾看一遍，把空格填一填。然后去写第七页，把第七页再写一写。第七页怎么写？这个方法叫做加减上去吧。怎么写？第6页先把它写完，右任。
你怎么趴着？然后那个什么面不可以哦，面上面要不要进去？最下面的，反正第七页啊，第六页那边不过四个空格而已嘛，把四个空格写一写。我插管。我在问天问是什么？你不要给我问任何人的问题，你就不要给我讲话就对了。然后它跟刚才的算式不是差不多。对，但是它是用不同的方法，这个是透过相减消去，对不对？相减消掉 x。然后第七页的它是透过代入，来第六页还没完成的举手。第六页，第七页，我再说一次，这个已经是第四次了。来看这边。我透过把它乘以85得到这个，接下来我透过相减，那相减的时候当然是这里减这里，这里减这里，所以你会看到1到40的这个是上面的，这个是下面的，对不对？那这个扣掉这个，我把它拆括号，就会变成扣掉85再扣掉70，两个合起来被扣，我可以分开被扣，对不对？然后再往下看，再往下看，你就会看到85扣掉85 ，x 不见了。不见了。然后再来呢，85y 扣掉75y， 等于多少？10y。10y 对。10y。从这里看是比较简单的，但是你也要会这个，你这个是需要会的。85y 扣掉75y， 所以85。张扣掉75张，所以就剩下10张的 y。十 y。85。下面这个空格要填什么？七。这个空格呢？七。最后一个空格呢？五。来，五是什么意思？七七十等于12.7。什么叫做 x？ 5碗大碗的。5碗大碗。然后7个小碗的。不是吗？好。12.7。好，再来我们来看这个碰88一。来，我们看第七页这个代入下去吧，看黑板就好。来，眼睛看这里哦。他把哪一个式子改写？回答我，他把哪一个式子改写？第一个。因为第一个式子比较简单，所以他把第一个改写，他把它改写成 y 抽出来，那它会等于什么？12.x。所以两个相减等于12，对不对？嗯哼。注意听，你低头没看我就代表你会哦，你就上来教我会轻松一点，不错。两个相加等于12，所以这一个不要就把它扣掉，就会变成是12扣掉 x。这个的想法就是这样 ，x 加 y 总共有12。所以 y 就会用，不要讲话，你坐好，不要量交椅，你不要量交椅，全部是十二，全部是十二，所以我的 y 就相当于是把全部，然后再把 x 挖掉，好，所以两个相加等于十二，那 y 就会等于十二，再扣掉 x。然后你把一调整之后，就带进去另外一个第二道式子。那带进去是代表谁不见了 ？y 不见了。y 不见，所以原来的这个 y 就要擦掉，对不对？对。就是跟别人换，就是拿给别人的嘛。拿给别人换成什么呢？12.x。是换成什么呢 ？y 可以换成这一个，所以这个空格应该要填12.x。12.x， 自己写到这里。能够写完了就把它写完。可是下面不会写。下面那两个。来，再一次，3号是谁？黄梅。这个
空格填什么？还有空格填十二节也是十二。十二节也是。十五号是谁？戴乔。下面的空格填什么？阿信呀。他是把这个带到第二道式子，乔恩的下一套是谁？十六号。十六号是谁？于飞。这个空格填什么？没有做吧？你体罚站，你没有看戴眼镜，根本就没有听课啊！前一号是谁？后一号、十七号是谁？芋圆。芋圆不用问，十八号。我。你会的。十二点开始。哈哈哈哈哈！因为什么不见 ？Y 不见。Y 不见。所以第二道式子，第二道式子变成 Y 不见。Y 不见的就把它换成这个，所以这个仍然是写十二点。但是这样子写有点问题。我那么大。怎么修正它？请负责挂号，对，要有挂号。然后你看下面的算式，它在算什么哈？它下面在算式在算什么呢？八十五开始还是八十五开始？八十五开始。他把这一个这两个没办法减，注意听，这两个没办法减，所以他就分开跟七十五做乘法。所以这个九百是怎么来的？九百，七十五乘以十二，算出来答案就是九百。然后再算这一个，所以他才会得到减七十五 x， 因为这两个乘起来会得到这边是减的嘛，所以他就会减七十五 x。所以这个把它乘开，这两个没办法减，所以只好分开跟七十五算。然后九百五还是九百五，接下来再往下，谁跟谁可以算呢？九百跟九百。哎，接下来我们已经算到这里了，对不对？那接下来再往下，你会看到八十五 x 跟七十五 x 是可以扣的，所以相减会等于多少呢？十 x 是因为八十五扣掉七十五就变十，所以这两个相减就得到十 x， 然后九百再写下来，九百只是照抄而已，然后九五零也是照抄，接下来这个空格要填什么？五十差了一点点，五十七十，这个怎么算呢？五十怎么算的？九百五十扣掉九百，它是上一个。然后再来呢，这个空格要填什么？五怎么算的？五十除以十得到五。好，那我们再把它带进去第一道式子，所以带进去这个比较简单，所以会五减五七减五，减错了。好，把它写完，看一下。自己把它写完，自己写完的。刚刚的这一个，我们是透过。注意听哦，我们是透过第一道式子把它改写成十二减 x， 然后再把它带到这个式子，这一种就是让 y 不见，带进去让 y 不见，所以这个叫带入消去。它是透过带进去的方式让 y 不见。刚刚的这一个是怎么让 x 不见的？看我这边，这一个是用什么手法让 x 不见的？加减，它是透过相减，直接相减 ，x 就不见了，直接相减。捡起来。好。刚刚这一个是先改写之后再带进去，所以这个是带入，透过带进去的，所以它要先做改写。来注意哦，这一个一定要先做改写，才有办法带进去。刚刚那一个都不用改写，就直接加减。
好。老师，你弄点爱球哎。你面向正前方，看这边，不要让自己那么特别了，每一节课都让人家处理你。谁啊？你呀、啊？我被秀。我来看我们这边。来，接下来这一个，这一种是我们从一开始就设定了两种未知数，对不对？从一开始我们就设定了两种未知数，所以我们就写出了这。我们就写出了这样子，还有这样子的方程式。那我们就把这一种方程式叫做什么呢？因为它有两种未知数。一元二次方程式。对，它有两种未知数。它有两种未知数，所以我们说它是二元。然后它的次方都是一次，所以我们就叫做一次。所以像这一种，从一开始我们就设定了它是两种未知数的，这一种就叫做二元一次方程式。我是方程式。换句话说，一个方程式会是几元几次，是看一开始你设了几个未知数，它就几元。那100个就是100元。对对对。看你一开始设几个。1000元。那像这个，我们会把它称为什么？3x+5=8，这个我们会把它称为什么？一元一次方程式。好。那注意看哦。这一个是二元一次方程式，这一个也是二元一次方程式。我们用这个符号我有跟你讲过，叫做大括号。对，连立。这个代表连立。大括号。大括号。这个连立的意思，注意听哦。连立的意思就是说你算出来了。来，等一下。我看。还有这一期。同学，放这里。连立的意思是，这一个 x 是相同的，答案是一样的。这一个 y 的答案是一样的。了解我在讲什么？连立的意思是，基因改造。你把这个圈起来，放这里。你把这个圈起来，在旁边写上，连立是代表。相同。哇，一油黑豹。相同的什么？相同的未知数。相同的 x。哇。还有相同的什么 ？y。意思就是说，上面的 x 跟下面的 x 是一样的。如果有这个符号，就代表你算出来的答案，上面的 x 要跟下面的 x 一样。你算出来的答案，上面的 y 要跟下面的 y 要一样才对。我们是假设，刚刚我们从开学以来一直在算的这些，都是假设 x 跟 y， 假设这个是同一个答案，这个是同一个答案去算的，所以我们才可以加加减减。好，接下来，请你把刚刚我不是有教了加减消除法跟代入消除法，把刚刚的那一个加减消除法写在这里。哪一个？题目一样。也就是说，也就是说，这一题的题目就是，这么多人去吃大碗的，这么多人去吃小碗的，总共有12个人去吃。然后大碗的一碗85块钱。小碗的一碗是75块钱，总共付了950。请你在这边用加减消除法算。然后这一边呢，相同的题目是一样的。不会画那个大瓜哦。
我水珠。来，相同的题目，只是这边是用加减消除法算，这里是用代入消除法算。计算的过程就跟刚刚我讲的那两个一模一样，请你回去看那里，看懂再过来这里写。哪里看不懂就问哪里。因为你刚刚看的那里都是我讲的，都是课本写的。不可以。老师，你讲错。我好像不止讲过一次了呢。老师，你这时候不要这样子会发出声响。不是不会发出声响，就是不准用丢的。老师，你讲错了。那个八五 x 十乘以一加七十五。因为要瞬间移动。这两个题目是一样的。我不喜欢问题。这两个题目是一样的，只是算法用不同的算法。这个是用第六页的算法，这个用第六页的算法，这一个用第七页的算法。相同的题目，刚刚是我讲给你听，现在是你必须要自己算。我们也要画那一条线。不用。不画了。画了也画了，无所谓了。不会写的，请你往回看，去看第六页跟第七页。啊，这是什么呢？刚刚是我教给你，课本写给你看，现在是你自己写一遍。不会写的，去看第六页跟第七页。这个就是把第六页写在这里，这个就是把第七页写在这里。你不可以用抄的。这个我会。你一边写遇到困难，你还可以回去看，但是绝对不可以用抄的想法去学东西。绝对不会抄的，绝对绝对。怀疑吗？怀疑是不是啊？没有。可是我懂他意思啊，我写法跟他一样。没有。自己去看第六页第七页，不要再叫了。老师，那个是一样的号就要用减。再讲一次，这一个的算法，这一个的算法就在第六页。一模一样，把它看懂，你不用像我写的这么详细，可是你要知道你在写什么。把这一个解题过程，你要理解。把这个解题过程写一次，写在这里。好。大家懂吗？然后这一个是第六页的，就同一页的，同一页第六页的这一个写法，把它写在这里。好长哦。你一边写，遇到困难还可以再回去看。好，但是绝对不可以用抄的。贵珠，各自做好自己的事情就好。老师怎么用掉？我还没抄完呢。哈哈哈哈哈。严少冠，你完全没有跟上，题目就在这里了。哦，还有一个啦。你完全真的是实在是哦，你不是有两个吗？两个题目都一样的啊。哦，原来如此。厉害。你分先坐下。为什么我这么认真？因为你完全你连知道题目是什么都不知道。我超认真在上课的。啊，这一个的解法写到这里了，一边看一边写。把这一整个写法写在这里，把这一整个写法写在这里，不是抄，一边看一边写，看懂他写过了。这个也950。没少换。你这节课我还是要扣分。啊。那你要害你们班上扣分，怎么回去？你公，我真正公袂听呢。我没有怎么样。什么叫做你没有怎么样？你连我在讲什么你都不知道，你连题目都没有。
你连题目都没有，你还有话说？有没有太夸张了一点？你连题目在哪里你都不知道，一定要我写在那里给你抄，写在那里给你抄，你也抄不了。你写完的，尤其是你觉得很难的，你要多看几次。你刚刚听我讲，你听得懂，不代表你有办法写。你现在你就是一定要写一次。它比较难，我知道，但是你就是一定要去写一次。来看这边，我再讲一次。来看这边，开始加 Y， 这个是代表吃大碗，这个代表吃小碗的，总共有十二个人去吃，所以应该要吃十二碗。然后大碗的一碗85块钱，小碗的一碗75块钱，然后他找了50块钱回去，所以他总共花了900多。然后我用这个去算，我怎么去算它呢？用加减乘法去算它，我要调整上面这个，因为它没有一样嘛，对不对？所以我把上面这个，把它全部改成吃大碗，全部改成吃大碗，所以我写出来会变怎样呢？上面这个就全部变是大碗的，所以通通都是85块钱。那这个也是85块钱，所以乘起来就会变成102。然后这个是本来要付的钱，本来是要这样子付钱。到目前为止有没有人不太清楚？张佑看这边，你要注意听啊。再来，我为什么要这么做呢？我把它全部换成大碗的好处是它们两个是一样的，所以我就可以透过什么呢？减法。谁不见了？对啊，85减85，然后相减得到什么？10y 会等于多少？70。10y 会等于70，所以 y 会等于多少？70。那你 y 算出来之后，你再带进去，请问一下，你要带到哪里去最简单？第一个。带到第一个最简单。那带进去的时候，什么东西要擦掉 ？y 要擦掉，对不对？所以 y 擦掉换成七。所以你写出来就会变成 x 加上七，这个换掉换成七，加起来会等于多少？12。所以 x 会等于多少？五。那就行了。这个叫做加减消除。这个有听懂的举手。好，放下。接下来，这一个你就是要写在这里，你就是要写在这里，这样懂吗？ Yes. 那这个带不下去完了，一样的题目。一样的题目 ，x 加 y 等于十二，85 x 加75 y 等于950。代入消去法，我透过把上面这道式子做改写，改成什么呢？十五减 x 等于12减 y， 可以。这个跟我刚刚写法不一样，了解在讲什么？这个跟课本上的不一样哦，来看我这边，我现在的写法跟刚刚课本上的不一样，知道我在讲什么 ？x 加 y 等于十二，这个我是写 x 等于十二减 y， 然后我就可以用换的方式把 x 换成这个，它们相等，所以我就可以换，我就带到这里来把它换掉。那我换掉是谁被换掉 ？x 被换掉，对不对？没有在听课。来 ，x 被换掉 ，x 被换掉，所以85 x 被换掉，换成这一个，对不对？换成它，那它是在做乘法，所以乘以12减 y， 把它换进去，然后其他的都不用改，所以就变成加上75 y， 只做换的动作，其他的都没有改变，你只是把这个换成它而已。它换完之后，
它比较辛苦，因为你还要再做展开的动作。它十五乘以十二等于多少？十五乘以十二，一零二零。哎，刚刚也算过，所以一零二零。然后还要再分开跟这个算，所以会扣掉85y。然后后面就照抄，先不做任何的处理，先不做任何的处理，一次做一个步骤就。接下来谁跟谁可以并？85y 和七。这一个是扣掉85，这个再加回来，对不对？有加完吗？10y。对，没有加完，所以还有十个要扣掉，对不对？对。然后接下来这个1020在这边我把它渡过去就要变扣的，所以就变成950扣掉1020，所以这边会变多少呢？-10y 先不要改，先把这个算出来。950扣1020会变70，会变负的70，所以-10y 等于-70y 就会等于多少？正的7。那这时候你 y 算出来之后呢， x 在哪里算？12-7，对，直接用这个算，直接用这个算，所以就直接回到这里来算就好，你就把 y 拿掉换成7，对不对？对，把 y 拿掉换成7，所以就会变成3，这个变成7，所以就12-7，对不对？12-7就会等于5，这样两个答案一定会跟它一样。来，现在把它写完，你只要把这两题看好就好。我老师把那个写在哪？写在刚才的、那個。写在第七页下面。第七页。我说第七页下面翻了。我说那你就拿一张纸写。如果不够位置。我说我可以写在笔记本吗？不要，因为我会收过来看。你要拿一张出来写。我说可以写在空位吗？空位。什么？这边有个空位可以写进去。同样的东西要写在一起，不要拆开哦。同一题要写在一起。是，你说那个方式要写。没有。反正就是做你。第七页下面会有两个嘛？OK 的，请你多看几次。就是难，所以你需要多看几次。不然你讲再多的难也没有什么用。你讲再多次也没有用。就是你不肯耐下性子来好好的去看它，你永远都学不会。对，不就是我这样。老师，摄影机买来咋鬼？没有，摄影机就是留着。摄影机留着。他摄那个。就在隔壁班，没有，我就在这里上啊。你们在隔壁山上吗？没有，隔壁那班是加强班呢。哦，这里在上加强班，所以你又是在七二吗？对，你们是在七二上。对，好，那就要拿到七二。好的。等一下，我们今天要留校的慧珠、俊凯跟你，你过来，我再跟你讲为什么。然后来那本橘本收过来。所以你要笔记本，笔记本超小。